美国国家气象局28号表示，全美有超过1.75亿人处于高温的警报之中，这一数字约占到了美国人口的一半。28号，美国西南部沙漠地区的高温持续，亚利桑那州首府菲尼克斯市已连续28天最高气温达到43.3摄氏度。27号下午，菲尼克斯市的气温更是飙升至46摄氏度。这也是该市今年以来第15次达到46摄氏度，刷新了当地的相关高温记录。热浪蔓延，美国中部平原和中西部地区以及东海岸主要城市28号面临闷热的天气。美国国家气象局提醒民众，高温和高湿度天气容易导致中暑等病症，需要加以防范。This is probably the worst July we ever had. Day, night, never seen anything like it. 高温天气持续太久了，亚利桑那州著名的巨人柱仙人掌也开始变得奄奄一息。科学家介绍称，巨人柱仙人掌虽然早已适应当地炎热干燥的气候，但也需要一定的降温和水分补给。而近1个月时间，不管是白天还是夜间，当地气温都居高不下。在长期连续炙烤和降水量不足的情况下，再耐旱的仙人掌也难以承受。其中一些最近就开始变黄、发软，部分枯死，并逐渐倾斜倒下。We have seen them suffering the effects of extreme heat and drought. And some people report that saguaros are falling, saguaros are losing their arms, the shape is changing, they are leaning.